孩子感冒好了，就是咳嗽，有一点点总是毫不彻底啊。今天我分享这一招啊，就是让孩子呢，没有什么痛苦啊，就可以解决孩子这个感冒好之后的一个咳嗽的尾巴啊，咳嗽的尾巴。那这个孩子呢是7岁的小孩子啊，这个感冒了10天啊，终于好了啊，症状就鼻子鼻塞的情况没有了，但是家长说就是早上了起床之后有几声的这个咳嗽，家长很烦恼啊，吃了好多药也没有效果啊，特别是早晨比较明显啊。这个时候家长说，我们也吃了好多药啊，怎么解决我说我告诉你一个简单的方法，你先试一试啊，如果效果比较明显，可以不吃药啊。其实这个时候呢，就是感冒好了，他身体这个正气还不足啊，这个体内还有痰湿，所以这个时候呢，病邪是在肺啊。病邪我们怎么去理解这个词？有家长说你说的这个病邪是咱们中医的看法，中医的名词，你可以认为它是病毒或者细菌或者支原体，这个叫病邪，就是非人身之物外来的这些微生物啊，叫病邪。这个病邪还有滞留在孩子体内，所以这个时候你睡一晚上正邪交争会生一些痰孩子会有偶尔这种咳嗽。简单的一个方法是什么？就是第一，就把手这个搓热了，给孩子进行弓字搓背我用这个小孩这个模型给大家这个比划一下给孩子弓字搓背腰窝还有这个肺腧，然后呢再上下，就是弓人的弓给孩子用弓字搓背这个形状给孩子上下这个左右给孩子弓字搓背搓热，大概是5分钟。搓热之后，然后呢需要我们家长买一个海盐包这个海盐呢就是大颗粒的盐结晶状的这样的盐你一般用1000克小的孩子你可以小一点，因为背部它相对来说面积小给孩子呢把这个盐加热之后用布包起来你可以用一个布包就是这个帆布它不要容易烂在微波炉里加热或者炒热，装在布袋里边刚开始肯定温度要高，你可以多裹几层毛巾给孩子呢热敷这个肺腧然后脾腧，再往下移，就是背部整个孩子后背的上中下脾肺肾这个部位给孩子热敷它有什么样的功效就是敷的话一定不要烫伤孩子就是热了你可以多裹一层毛巾，孩子感觉不热了你再把毛巾去2层这样孩子总感觉温热的这种感觉就比较好温热感觉比较好。同时也可以拿这个海盐包给孩子熨，上下再搓再熨移动就是轻轻擦着这个皮肤这个效果会更好一些这样主要就是使孩子的整个这个脊柱上的腧穴，腧呢就疏通的意思，这个是腧穴呢畅通。你看腧穴有好多肺腧、心腧这个脾腧肝腧、肾腧这整个5脏6腑气血通达了，你正气足了，你排泄的能力强了就效果非常好这个家长这个给孩子做了3天说我家孩子咳嗽明显好多了基本上早上不怎么咳了做完前2天的时候，每天咳嗽的这个痰差不多有少半杯子一次性茶杯少半杯子，你痰吐出来了，是不是孩子的这个咳嗽这个尾巴就没有了另外就是搓完之后，你还可以用空心掌给孩子从肺部的下边从下往上给孩子叩击空心掌叩背让孩子把这个痰液这个病邪排出来孩子咳嗽呢就慢慢这个小尾巴呢就慢慢断掉了。好，我是谭大夫，咱们下次再见。